辛格。啊，夏姑娘。怎么，就你一个人啊？啊，辛格。也许我来的不巧，你要出门吗？找我有事啊？是这样的，在下最近办案遇到些难题，想请夏姑娘指点指点。嗯。夏姑娘见多识广，请看看这2顶帽子，你可知道是哪家铺子的吗？上次去你那儿的时候就已经留意到了，回来以后便查问了一下。如果没有弄错的话，这2顶帽子应该都是祥福衣帽房的货。不知此店在何处？我带你去啊。你去不去啊？好，请。飞燕。不错，这是我们店里出的。这个款式啊，都是经过杨家亲手制作的。杨家？是啊，是我们店里的女裁缝杨瑶氏，娘家名叫做姚蓉。姚蓉？她现在人在哪里？哎呀，她可好久没来了，听说病了。那她住在哪里啊？原先呢，就住在南城的石板巷子里，后来搬了。搬去哪儿了倒是没说过。谢谢啊。啊。哎，慢走啊，两位。那就有劳夏姑娘了。如果有需要的话，我再通知你。怎么了？这就赶我走了？不敢。要不进去喝杯茶吧？谁要喝你的茶啊？我不过是想帮你把案子给破了，倒是我自作多情了。夏姑娘。有空的话，去看看段师爷吧。他这个时候更需要你。孟师爷，孟师爷，押进去。是。马捕头，抓的是什么人？抓了一个偷卖迷药的小贩。都有什么人在他那儿买过药？他交代说，有一个女裁缝买的最多，其他的就没什么了。公子，来呀！段师爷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怎么在这里？走。
上去搜！不要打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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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孟师爷，怎么样？楼上的床上迷倒了一个男的，那个女子呢？没有发现。先把她押回去。带走，走。不要打我！不要打我！别怕，别怕啊！杨姚氏好像是神志不清啊。回大人，他相公啊，以前经常打他，后来呢，离家出走了，就再也没回来。这从前姚荣和我们住在一起的时候，人吧还是好好的，不过偶尔神情有些木讷，经常吧就是说些怪话什么的。真的假的？大人，依我看，别怕，她是长期被丈夫虐打，心智错乱，应该是所谓的失心疯。不会是装的吧？孟师爷，眼下就他的嫌疑最大，拖出去打他几板子，总不至于太委屈了他吧？大人，我认为此事另有隐情。大人，根据这宫城的供词，还有我亲眼所见，在楼上进行勾引之事的女子，相貌美艳端庄，与姚荣的相貌相去甚远，所以我认为有另外一个人逍遥法外。接着说。姚荣被捕的时候，身穿男子的衣服。根据宫城的供词，他与另一个女子在楼上的时候，主人刚好回来，而实情则是，主人早已被迷倒，进来的是化了妆的姚荣。这个姚荣与另一个女子合谋，杀害户主，绑架人妻，恐吓路人，实为案情真相。姚荣心智迷乱，难以谋划如此精细的事情，所以我认为逃脱的那个人才是主谋。孟师爷推断的有理啊！来人呐，先将人犯押下，将脱逃女子抓获后一并处置。带走。这可怎么是好啊？走。你们，哎呀，孟师爷，你有何良策能抓住那真凶啊？这个姚荣长期被丈夫虐打，所以她对男人肯定相当的惧怕。我根据这条线索去查查看吧。也好。先告退了。哎呀，张兄啊，我是真没有想到，现在你的生意做得这么大。客气。那前2年你上京的时候，我记得好像是亏了啊。是。哎呀，这次时来运转嘛。来，喝一杯啊，敬酒啊。哎呀，最近有什么打算啊？最近啊，想和陈兄的合作怎么办？段审，有一件案子，我有不明之处，希望你指教一下。我已经没有什么可以指教你的了。这件断头案牵扯到一个美艳的女子，她杀了人，又勾引路过的公子，然后把死者的头颅给他看。我想问你，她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不了解女人，我也厌倦了凶杀案。我已经不再是师爷了。请进。你不是让我帮你找线索吗？这位姑娘叫小翠，也许
他可以帮到你。谢谢你，夏姑娘。小翠姑娘，我们坐下聊吧，来吧。我原是住在城南的，小时候有个玩伴叫卢芳，最是亲密了。后来他搬到了别处，多少年不曾见过了。不料前几日我突然在城里面又见了他，一问原来不久前刚回来的。那这个卢芳有什么特别吗？他年少的时候出过一档子事儿，被一个叫郑二的恶霸给奸污了。当时有很多人都看见他被郑二抓走，可是都惧怕郑二的势力，没有人敢出头。事情过了之后，官府也没管，不久卢家就搬走了。接着说。前几日出了无头案，街上传得沸沸扬扬。我一打听才知道，死了的是秦文斌秦五爷，他原来是我们的邻居。卢芳出事儿的时候，他就在场。我还记得，卢芳扯着他的衣袖，好生央告，可是他还是甩开袖子，躲了起来。这么说来，此案与卢芳有关。我想起出事前不久见过卢芳，他们之间又有这档子事儿，心里总觉得不妥，因此就告诉了夏姑娘。你可知道这个卢芳现在住哪里吗？我问过，可她没说。谢谢你啊，小翠姑娘，这也算是拨开乌云见明月了。孟师爷，卢芳她命苦，若果真做了什么事情，还望您能够帮她说情。好，我应承了。既然如此，民女告退。好。夏姑娘，我还想请你帮个忙，最后一件事情。就是如此了，所有的疑点终于解开了。当年卢芳被强暴，很多人都看到了，但是他们都视若无睹，无动于衷，并未解救。这是卢芳怀恨在心，一直寻其报复。等卢芳长大之后，他开始实施他的复仇计划。咱们刚才已经查明，之前2个被害的死者，以及第3个被迷晕的，他们都是当年在场的人，其中一个就是金大人。据我所知，这个金大人在数年前被贬官回乡，他目睹了卢芳受辱一事，但是却对此事缄口不言。卢芳与姚荣合谋，首先将金大人迷晕，随后卢芳又在窗口引诱那些过路的好色男人，这些男人也是早就选好的，提前送给他们姚荣做的帽子作为标记。等将此人诱进屋中之后，姚荣假扮主人回家，将其吓跑，并故意留下帽子。这个时候，卢芳就会提醒那个人是否落了东西，引他在自己的头上比划。当这个男人向他要帽子的时候，他便拎出金大人的头颅，将其吓跑。是这个吗？因为卢芳和姚荣都受过男人伤害，对男人极其痛恨，所以就用这个法子来泄愤。
从中取乐。这就是卢芳作案的动机和经过。第二起案子是金大人，而秦文斌第一起案子的被害人，他的妻子更是被姚荣和卢芳劫走。真可怜。是啊。别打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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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最近怎么了，段师爷？你除了喝酒没有别的事做吗？我还能做什么？你还想让我做什么？有啊，只要你想做的话，眼下就有一件事情要你做。这个断头案，我已经有头绪了，是一个美艳女子，她为了复仇而杀人。我说过了，我不了解女人，也厌倦了凶杀案。这件案子不同寻常。这个女子除了复仇之外，她还戏弄好色男子，以此取乐。你别喝了，段平！我今天来这里，除了问你案情之外，主要是不想看到你这么消沉。以前的段平跑哪儿去了？我现在什么都不想说，不想听，不想看，行不行？行，当然行。你是段师爷吗？亏我把你当朋友。我现在什么都不想说，不想听，不想看，行不行？走啊！去。
你的事情，我全都知道了。于情，我为你的遭遇不平；于理，我为善恶有报而欣慰。但于法，我却不得不将你抓捕归案。翠翠姑娘嘱咐过我，叫我好好照应你。我答应她了。是他和你说了我的行踪。这个贱人，自小我跟他最亲近，居然连他也出卖我。这个世上的恶人，为什么永远出不尽？你误会了，他只是担心你。你的行事那么谨慎，没有人会知道你的行踪。那你又是怎么知道的？一个你不认识的人，他无意间告诉我的。他说不听不看不说，于是我才想到言是文，耳鼻口都长在头上，这正是你砍掉死者头颅真正的原因吗？你要让他们把当年所见到的听到的在今日全部都说出来。他们从前不说，假装没看见没听见，如今我只好帮他们来替我伸冤。我知道你会带死者的头颅来县衙申冤，所以就一直在门口等着你。陆芳，你为了这些人，你何必呢？值得吗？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。我们应该往前看，不应该只想着过去。你只是说一说，自然可以过去。可我的心早就在那天死了，再也没有活过来。多少年了，我没有笑过，也没有哭过。我只有看着那些臭男人的血从脖子里溅出来，喷得哪里都是，我才觉得我是活着的。只有看着那些戴帽子的男人吓得屁滚尿流，我才觉得我还是会笑的。段师爷，
你是锦衣卫。你没罪，我就没罪过。你一直在查我。我一直对你很好奇，你来镇海县开设酒坊，只是为了掩人耳目。不愧是段师爷，一切都逃不过你的眼睛。你应该是锦衣卫派来接替莫连的吧？锦衣卫亲军北镇抚司校尉段玉红参见指挥使大人。冯总旗。大人，卑职欲派遣段校尉前往镇海县，担任卧伏。用什么身份？下官是想让他来说。禀指挥使大人，卑职此次卧伏的身份是镇海县一家酒坊掌柜。你在镇海县所用何名啊？左佳音。你是哪里人？民女左佳音，世居杭州府，家中世代开设酒坊。民女此去镇海县，要开设一家酒坊分铺，名曰推松酒坊。记住，从此你就是左佳音，左佳音就是你。是大人。左佳音，你可知道此次派你去镇海，意欲何为？卑职不知。一直以来，京城陆续有贪官在事发之前逃之夭夭，为此龙颜震怒。据查证，他们的潜逃皆是由专人安排，都是在缉捕之前，人和赃银便都已通通无影无踪了。这件事情与镇海县有什么关系？贪官出逃有一个特殊的路线，虽然我还没有查清楚，但是我敢肯定，这条路线的末端一定在镇海，很有可能从镇海逃往域外。左佳音，提记莫连，他的事你都知道吗？是大人。你可知道他是为何暴露的？知道，请大人放心，卑职不是莫连。你认识莫连？禀大人，认识。你也是孤女？是的，大人。禀大人，北镇抚司在很早以前，在民间收养了若干孤女，以作题记备选。莫连和段玉红都出于此。左佳音，锦衣卫之所以派遣女题记前往镇海县卧伏，是为掩人耳目，但女人自有女人的短处，你可明白？禀指挥使大人，冯总旗之所以挑选卑职，想必早已考虑了这一点，请二位大人放心。左佳音，你除了要查出这条秘密线路之外，在镇海还有一个秘密结社，与这条秘密线路休戚相关，你需一并查出。遵命。我知道在镇海县有个秘密结社，当初在查陈六跟莫连的案子的时候，就已经初露端倪了。对，其实莫连早就查出了这个秘密结社的很多线索，只不过后来他跟锦衣卫反目，就把一切都给销毁了。段师爷，莫连的案子是你查的对吗？关于这个秘密结社，你还知道些什么？
这个秘密结社的很多成员都是些贩夫走卒，行事非常隐秘，是这样吗？你让我知道了这么大的秘密，难道不怕我泄露吗？你不会的。你此去镇海，还需特别注意一个人。请大人明示。他叫段平，是镇海县衙的刑名师爷。你知道吗？来到镇海县这些日子，我最大的收获就是遇到了你。毕竟我不是墨莲，我有我的使命。查出这个案子对我来说很重要。我从来没求你帮过我什么，这一次，我希望你帮帮我。就算看在我曾经帮过你的情分上，可以吗？你还记得揭发高大人的密函吗？我早就猜到是你给的。还有孟天楚，孟天楚给你看的那个记载着高大人所有罪状的书信，也是我给的。还有尹正南押送的10万两白银，上京之后只交回1万两，其余9万两被高大人独吞的那封信件，也是你给的。除了我，还能有谁啊？邹姑娘，谢谢你帮了我这么多，但我只想当个师爷。你不是一个普通的刑名师爷，你知道吗？你别忘了，我已经被撤职了。段平，你千万不要灰心。我虽然与你相识不久，但是你的人品，你的才能，我还是很了解的。只要你努力，如果你效力于锦衣卫，一定前途无量。我只想安安分分的当个刑名师爷，为老百姓伸冤。你们锦衣卫官场上的事情，我没有兴趣。既然这样，我也不强求，但是我请你帮我保守这个秘密，可以吗？你来了。我还是那句话，我希望你和段师爷尽早成婚。真心话。文天楚，这支秋千是你送给我的吧？来，你坐上去。干嘛？你坐上去就知道了，快点。你让我坐上去干嘛？坐好了。哎，文天楚，我问你啊，我在你眼里是不是就是一只秋千呢？什么秋千呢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就是你的秋千，是不是？我不知道该怎么回答你，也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好，你不是我的秋千，我可以停下了吗？你把我推来推去的，我怎么就不是你的秋千了呢？孟天楚，你不要把我在你和段平之间推来推去的。
我愿意和谁好，我心里有事，这是本姑娘自己的事情，由不得你做主。你以为你看了几页庄子、老子，你就道骨仙风了，就能把我推来推去了是吗？我告诉你，你是混蛋！孟天楚，我问你，你心里到底有没有我啊？你是不敢回答，还是回答不上来了呀？你以为两人相好的事是在荡秋千呢？你想推就推，想玩就玩，你不想玩的时候就一手推出去，再也不管了是吧？你混蛋！好，都是我的错，我是混蛋，可以了吗？这是你最爱吃的鸭肉酥饼。谢谢。凤仪，义父呢？他去钓鱼去了，明日才回来呢。这是义父多年来的习惯了。凤仪，这段日子，你我经过的事情，好像比20年来都要多。是啊。你还好吗？我还好啊，只是心里有点乱糟糟的。我看出来了。你看出什么来了？我什么都看出来了。不如我们重新开始吧。什么意思啊？就当没有过青梅竹马、两小无猜，也没有过这些日子以来的种种事情，仿佛你我是第一天相识，第一次相遇。我叫段平，你叫夏风衣。你总是出入左家英的酒房，我心中恼你，就给你脸色看了。我和左家英真的没有什么。其实我说从头开始，还有另外一层意思。什么意思啊？不管你选择谁，我都不会怪你，只要你自己觉得开心，我就替你开心。好，段郎，我们从头开始。从现在起，叫我段平。新哥，哎，怎么了，先生？最近有没有见过飞燕？有啊。哦，那他有没有替夏姑娘问起过我吗？
没有啊。没有。哦，对了，飞燕好像说过，今天段师爷和夏小姐在院子里聊天，而且还聊得挺开心，还说他们俩好像和好了。和好了？啊，先生，你不替他们二人高兴吗？你不是一直希望他们和好吗？是啊，我是真心希望他们两个人能和好。对嘛，我和飞燕都很开心。我也很开心。